宙中最恐怖的天体。当一颗大质量恒星死亡，核心坍缩，形成壮观的超新星。在极小的空间获得足够多的物质，黑洞诞生了。它的逃逸速度大于光速，潜伏在宇宙中数万亿个星系的中心。我们银河系的中心有一个超大质量黑洞，是太阳质量的400万倍。它巨大的引力使恒星舞蹈，并发生。大家好，师傅从业风水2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八字测算、命理分析、风水布局、法事化解等方式知命改运，并获得了巨大成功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、事业不顺、情感婚姻不和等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雨林师傅微信1185732211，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11857322。分流扰乱了恒星形成的气体源，限制银星区域的恒星形成。但在银河系的外层，引发恒星的诞生，所以行星和生命可以在那里形成。